没干嘛，没干嘛，我呢，只是想带你的妹妹还有你一起到那个大城市里面去玩，好不好啊？哇！哎呀，哎呀，呀，哎呀，哎，哎呀，哎，而且我俩跑了，这么激烈了，错了，我弟弟，好痛啊！就这样让我跑了，哎呀，怪可惜的，真的是跑了就跑吧，下次再弄你。现在搞了一个，也能吃个几次饭了，赶紧跑，赶紧跑！哈哈哈，轻轻松松又搞了一单，这个村又丢失了我小美女，几十万要到手了。怎么样？怎么走路啊你啊？他救救我妹妹！干嘛要救救你妹妹啊？你妹妹干嘛啦？他刚才被一个跟你穿的一样保安衣服的人套走了。什么？套走了？那么说你妹妹有危险了？我能够分开走了？村口，村口，那你赶紧去安全的地方，我去追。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轻轻松松又搞了一单，五十万又到手了。村长，赶紧走。追追，你说什么轻轻松松五十万就到手啊？哎呀，吓死我了，董事有什么事吗？董事是啊，衣服也一样啊，但是董事肯定衣服一样，怎么了？但是你这个面孔很陌生啊，我从来都没有看到过你。这样啊，我呢是今天早上刚刚过来报道的。刚刚过来报道的？是啊是啊。这样子，哎，你袋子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？这个，一个小朋友啊。哦，难怪一动一动的。哎，对呀、啊。干嘛用袋子来粘住他？这样，我刚刚在那边巡逻，看见他不知道为什么晕在那路边，我怀疑他是中暑了。我呢想把他送医院，你也知道，我们大家都是一个正义的保安嘛，看见这种事情，不可能不管的。你巡逻，也遇到小孩？对啊。我刚刚在后面巡逻的时候，也有一个男孩子告诉我的说，他的妹妹被一个穿着跟我一样的保安衣服的人套走了。哎呀，董事，现在可是光天白日之下，朗朗乾坤，法治的社会，居然有这么胆大妄为的狂徒敢进我们这条村子里面套人啊！是啊，今天怎么这么巧啊？哼，法治社会，这就是你说的法治社会，你唬我干什么？行了，误的就是你，我也不怕跟你说了。我根本就不是你们村的保安，我只是那个伪装成保安专门进你们村子里面套小孩去卖的人贩子。我跟你说，这里没有你的什么事，赶紧回去看好你那个狗门，要不然等下我把你也套走。什么人贩子？对呀、啊，现在的人贩子这么猖狂啊？对呀、啊，有手有脚不干一份好工作，哼，对小孩下手是吗？不要再啰啰嗦嗦废话这么多，趁我呢现在还不错心情呢，我劝你马上的滚蛋，再给你三秒钟，再不晒我这个眼前消失的话，等一下我就把你也绑走。把我绑走？我劝你现在马上把这小孩放了。放了？你以为你是谁呀、啊？你叫我放我就放啊！既然我给了机会让你走，你不走行啊？那么今天你只有把你自己也搭进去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，吓死我了！我跟你说，绑架还有更吓人的呢。现在我给你个机会，自己钻进去，你能躲过我的绳子，肯定躲不过我这条麻袋的。拿麻袋来啊？你确定你要拿麻袋来勒我？对呀、啊。等一下，别说我的颜色有点深啊，等一下我给你擦擦我的颜色。不用了，就跟你有一副。等一下，你别说你的颜色有点深啊。你别说你的颜色有点深啊，等一下我让你知道我的颜色有多深。就你这个小保安，小胳膊小腿的，你的颜色能有多深啊？你现在进来就不进去啊？叫我进去，除非你会变成女人，我告诉你。哎呀，既然你不进去，我只好自己把你套进去了。我也抢开你的袋子，看你拿什么来收我。你能抢开我的麻袋还有绳子没关系，我等一下就用手把你打散了，再把你慢慢的塞进去，就要把你扛到大山里面去吧。可以啊，你有多少招你尽管的放过来。嘿呀，我就不相信你了，今天我要是抓不到你，我就不去个爷们。Yeah!
小保安娇小玲珑的，这么能打。哎呀，同事，都是误会误会。这个小孩呢，我是真正的看见他晕倒在路边了。既然你来了，我就把他交给你就是了。赶紧啊，别磨磨唧唧的。哎呀，不，怎么样？好妹子，我有办法弄醒他。哎呦，哎，什么样？你刚才遇到坏人了？不是坏人，玩游戏的而已啊。玩游戏，等一下我再收你。你哥哥在安全的地方，你赶紧去走了，我来收拾他去。你看，小孩子没什么事，我也应该回家找菜了。回家？还有个家，恐怕你回不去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今天走上犯罪的道路了？你刚才你说还不是个野蛮？你看来你就是一个窝囊废，我就把这种窝囊废、人渣、败类送到派出所里面去。行了，我说你个臭村姑、臭保安啊！今天要不是你的话，他今天晚上就是我的王囊中之物了，50万我就到手了。你让我损失了50万，我就大度点，不跟你计较了。识相了，马上放我走，要不然等一下我大哥大人过来的话，他们说一人拿2条麻袋、2条绳子，把你们整个村子都搞得鸡犬不宁。哈，鸡犬不宁，把兄弟搬就来了，来呀，来一个烧一个，来两个烧一烧。哼，鸡犬不宁，我看你想疯了。哎呀，这个臭保安这么嘴硬呢、啊！既然如此，我跟你拼命呀！干嘛？没事吧？哎呀，差点就吐血了！别打了，再打我这就真的吐血了。哎，保安，哎，不是同事，要不这样子，哎，你只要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放过我这么一回，我日后定有好报。我回去以后，我把家里面的仅存的那3万块钱现金全部拿给你，嘿嘿，你看怎么样？啊，但是我闭着一双眼，我也看到你犯罪了。那些黑金钱，我才不要你的。哎呀，既然你不喜欢用那个钱，我回家自己用它。回家？哼，想回家？我一次也不给你回，回一秒钟也不给你回。要回就是我送你到牢里面布告。啊，不要，我不去那地方，那蚊子这么大。你说不去就不是，知法犯法。再扎一刀，到现在为止，你还知道你不是错的是吗？走，被打了。走，那就派出所去。